来，给我。我以为三个好姐妹就此各自天涯，但命运又一次捉弄了我。校长先生，邝某本应该亲自去拜访您的，可是由于俗务繁忙，劳您亲自登门，还真不好意思。您太客气了，我早就应该上门恭喜阁下了。梅娇应著名导演兼制片人约翰先生的邀请，他即将前往好莱坞去试镜。试镜？是什么镜啊？好莱坞的艺术权威，对林儿产生了浓厚的兴趣。如果梅娇她能够去好莱坞发展，她会成为东西方影坛上的一颗新星。好莱坞？请喝茶。喂。找哪位？稍等啊，找你的。喂，美娇在小雪家门口上了碧辉的车子，直奔火车站去了。那又怎么样？可是我看见美娇往碧辉的车子里塞了个箱子，如果没有看错的话，应该是昨天小雪帮美娇拿出来的。你说什么？看样子他们两个好像是要出去旅行。真是可惜，我认为此时此刻在美娇身边的应该是你徐兄了，怎么变成碧辉那小子了？好，我知道了。合作的事儿，有人找我，我出去一趟。啊，哎，等等，你回来的时候把美娇带回来。哦，知道了。这不仅是餐饮阁下的光荣，也是我们北满女中的荣誉。打人呢！哎呦，你别打了！当兵打起来了。
没事吧？雨晴，干爹等你呢，跟我回去。 你要站到什么时候啊？想着我逼你说话吗？都在这儿，想知道自己看。平日对你过于迁就，才使你这般娇蛮任性。送你进洋学堂，让你学先进的文明礼仪，就学成这个样子吧。 你想让我说什么？说我想离开这个家，说我想做自己想做的事情，还是说我想去美国拍电影，想成电影明星？你会同意吗？放肆！老爷，别为这点小事气坏了身体。美娇不懂事，等她冷静下来，再向您认个错。是啊，这没什么大不了的事儿。美娇她瞒着咱们，或许有她自己的道理。什么道理啊？ 啊，什么道理啊？你自己说，你的道理在哪里？说话呀！啊！这回你当母亲的替他说话，哼，他败坏的不是他自己的名声，是邝家的门风。秦风，严重了。 咱们美娇能被美国的大导演看中，说明咱们美娇有本事，没准有一天呀，真成了大明星，还能扬名全世界呢。做梦，想入非非。干爹，是，别生气。这件事儿，我事先知道。你知道？那你，干爹是这样，其实是我跟美娇说，让她先别跟您说，前一阵子忙。 等过了这段，再跟干爹商量，是吧？你不是又在替他圆吧？不是，干爹，不是。美娇，行了，别生气了。既然干爹已经知道了你是怎么想的，跟干爹说，啊。该说的你不都说了吗？哎，我说，美娇，这咱们事先商量好的呀。 得干爹同意了，我才能带你去美国呀！去美国？支票明天一早退回去。去美国？美的你！站住！ 杨，你回来！你给我听着，只要你还在邝家待一天，就绝不允许你做出这种下九流的事情。算了算了，美娇，跟干爹认个错，啊，干爹也是为了邝家，为了你。 啊，认个错吧，来。他哪里是为了我？你们根本就是为了自己，从来没有人在乎过我。美娇，美娇。
美娇，哎，锦清，啊，你跟我说实话，美娇真的跟你商量过？干爹，就算是我想替她遮掩，我也不敢跟您编瞎话呀。长大了，管是管不住了，那你得看住他。你看住他。是是是。那钱还真不少呢，要我啊就不退回去了，怪可惜的。小姐，小姐，把门开开，吃点东西。小姐，小姐，你快开门。美娇，美娇，把门开开。美娇，开门。美娇，快把门开开！哎呦，美娇，美娇，你开开门！听妈的话，开开门呐！娇，你听见了没有？你急死妈了！听话，好孩子，你开开门，妈求你了。小姐脾气就是大，怎么到现在还不开门呢？这一会儿老爷问我，我该怎么回答他呀？急死人了，这是。跟我走。干嘛呀？哎，去哪儿啊？去哪儿啊？你要不跟我说清楚，我哪儿也不跟你去。小雪，出了这么大事，你瞒着我是吧？啊？美娇要跟姓毕那小子私奔，你不告诉我是吧？啊？是不是你也不相信我呀？美娇是来找过我，可她什么都没说。行了，别说了。这件事儿。除了他要和姓毕的那小子私奔被我瞒住之外，况下人全知道了。那美娇现在人呢？小雪，别人不相信我，我希望你能相信我。哎，娇，是我。娇，门口没别人，就我一个人。哦，那你进来吧。好。小雪，把这个拿进去。
就是没去成美国吗？以后有的是机会。这个家是没法待了，我想离开这里。我能去你那儿住几天吗？当然了，那也是你自己的地方。苏若葡萄，想住多久咱就住多久。那住一辈子呢？我们就在那里等着金梅，一辈子都不要分开。嗯，好。那我现在收拾东西。哎，大小姐，想一出是一出。你听我说啊，在苏罗布住一辈子肯定是没问题的。就算以后你都住在苏罗布，可是这也是你的家啊。你也不能这么一赌气就走了，你再想想。我在这住了19年了，还不够吗？他们没有一个人真正的关心我。我爸爸在乎的是邝家的体面，在乎他的声誉。我妈呢？从我懂事起就没离开过那张床。为了讨好他，我就每天学着烧烟泡哄他高兴。可是他连一次头发都没跟我梳过，哪怕是高兴了抱我一下呢。这样的地方能算家吗？亲哥，这家里还有亲哥，至少他是真心的关心你吧。就算是吧。你看，这是什么？你知不知道，青哥知道你一天没吃饭，他在门口都快急疯了，专门跑到六国饭店让那儿的厨师给你做的。哎，来闻闻，真香。你是不想帮我收拾呢，还是怕我连累你？当然是怕你连累我了。大小姐，我可告诉你，如果你不吃东西饿坏了身体，饿出个好歹来，到了苏萝卜胡同，我可没工夫照顾你。嗯，真好吃，给你尝尝。嗯，就算我求你了，快吃。你要不吃我可真不给你吃了。嗯，来，好不好吃？行了，这儿没有外人，别装了，给。太太让我来看看。回太太话，就说小姐没事了，正吃饭。跟三太太说一声，万一她问起来呢，好回话。是。哎，等会儿，回头我自己跟她说吧。还有啊，一会儿你送点水果进去，偷偷跟袁小姐说一声，让她今晚别走了。陪陪小姐，明儿一早我送她回家。好。厨房给我留饭了吗？哟，这我还真不清楚，也许下人还以为你在外边吃了呢。你就没看见我半天屋？让他们给我热去，给我送来。哎。我决定了，明天一早送你和美嘉去上海。我倒没什么，美娇她同意吗？这件事儿由不得她做主，你是她的母亲，就不能说说她吗？哎，我会安排人，你们在那边住一阵子，上海也是个时尚之都，你带着她
到处转一转，也许那些花花绿绿的东西看多了，他对拍电影当明星也就没什么兴趣了。其实啊，你心里比谁都疼他。是啊，干爹真是用心良苦。哎，那又能怎么样呢？你帮他们收拾东西去吧。是。江，现在美国也去不了了，你有没有想过以后要干什么呀？只要不在这个家待着，干什么都行。你呢？如果毕业了以后不能留校做女教习的话，你是不是想找个别的工作？这是想的事儿吗？到时候再说吧。徐晶晶想要一个秘书，你要不要去啊？我行吗？这有什么不行的？再说他一定会关照你的。你要是愿意的话，我明天就跟他说。你不愿意啊？不是，我能有什么不愿意啊？我只是觉得，你看我什么都不懂，我去了以后干什么呀？怎么这么没自信呢？好歹你也是堂堂被满女中的高材生，给他当秘书，我还觉得委屈呢。要不，你想想呗。我还有什么好想的？你都替我安排好了。如果我说不去，也就辜负了你一片好意。那好，我明天就跟他说。嗯。我答应去上海。只要让我离开这个家，去哪儿都一样。东西都收拾好了，一会儿让金星开车送你们去火车站。既然你们都已经决定好了，还有什么必要和我商量？这是要去哪儿啊？我送小雪回家，放心，误不了火车。干爹，那我去送他们一下。嗯。我走了以后，你要替我好好照顾小雪。放心，没问题。哎，谁需要照顾啊？我自己挺好的，倒是你得好好照顾自己。你可别到了上海以后光顾着玩，把我们这些人全忘了。那辆车是谁的？可能是冯驾的。他来干什么？就是啊，他怎么来了？行了，您别管了，赶紧走吧。啊，别晚了。那你要好好照顾自己啊！我知道了，你也是。走啦，嗯。坐吧。小雪，司令让我问你，工作找到怎么样了？麻烦你转告他，不用他费心了。司令说，凭他的老关系啊，给你找个体面的工作是不成问题的。我自己能找着工作。你看看，
这世道呢这么乱，那司令关心你一下。我不用他关照。你说你怎么就这么倔呢？就这么倔，你又不是才知道。行行行，好好好，那不说这个了啊。你看你出来时间那么长了，是不是该抽空回去让你妈和司令都放心呢？行了，看你也看了，东西也送了，该说的话你也都说了。冯副官，小雪，其实我这心里……哦，对了，你帮我捎个话给我妈，就说我已经找到工作了。明天我就去同达商行上班了。你说啥？同达商行？那干娘您放心，一路平安，注意身体啊。美娇也是，自己多在意。好啊，行，那保重啊，多保重。再见。美娇多注意身体，回去吧，快回去吧，啊，回去吧，早点回来。哎，好，再见。回去吧。美娇多注意身体啊，听见没有？回去吧，啊，快回去吧。锦梅啊，一会儿吉田大佐要问你话。吉田？啊，他是满洲国第十御用卦。啊？啊，就是康德皇帝的秘书。不怕，他不会为难你的，我在楼上等你，啊。哎，你叫陶金梅是吗？是。听说你喜欢音乐，嗯，能不能为我弹支曲子？我是学声乐的。那就唱支歌吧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今天的嗓子有点不舒服。你在哪里学的声乐？啊，在北平，是柏林歌剧院的女高音歌唱家凯瑟琳女士教我的。你跟她同台演出过吗？嗯。在什么地方演出？在英国人开的夜总会。那么说是个公共场所喽？嗯。你的父亲三岛君知道你学音乐的事情吗？知道。他支持你吗？嗯。你在北平读哪所学校？贝满女中。那是一所什么样的学校？是由法国教士克莱恩先生于1892年在北平创办的。你信仰天主教？嗯。你的父亲是不是也和你有着同样的宗教信仰？那他为什么会送你去教会学校读书呢？因为那是北平最好的学校。你都听到了？真没想到会是这样。没想到，混蛋！你
认为这样的女人有资格做康德皇帝的贵妃吗？康德皇帝需要的是一位有传统美德的日本女性，而不是一个交际花。对不起。不过你的女儿也不是一无是处，她多才多艺，应该让她留在满洲，接受正规的日本教育，让她变成一个真正的日本人。是。三个人一起长大，没有你们，也就没有我的今天。没有你们的支持，我也不会去唱歌，也就不会被他们说成洋派的交际花，也就不会回到北平。但我知道，我多想搂住你们两个呀。没有四国银行的章子，这就是一团废纸。我知道了，我马上去办。老板，这季度的报表下礼拜再说。是。小雪，青哥，你来了。啊。上去吧。青哥，你这办公室够阔气的。嗨，小娟，你的办公室安排好了，一会儿我叫人带你去看看。嗯。
你记得吗？我早就说过，迟早有一天会成为大人物的。我算什么大人物？你当然是了，要不然怎么会需要秘书呢？你这不是开我玩笑？我说的是真心话，青哥。行，那先坐吧，坐吧。小雪，小雪，到我们这儿来打杂儿，真是委屈你了。谁说的？要不是你和美娇关照我，我说不定还没找到工作呢。这话说反了，小雪。应该说是你帮我才对。我能做什么呀？来，喝口水。哎，我来，我来。哎，不。你看，我说我来吧，我来，我来，青哥，以后每天早上我来给你沏茶，我看看手烫着没有，我看看，别动，让我看看，看看烫的。冯副官，什么风把您给吹来了？哟，这看来我来的还真不是时候啊。许兄，你可千万别把我们家小雪当丫头使唤了。说什么呢？青哥，以后有什么事儿您就尽管吩咐，我来做就是了。等一下，小雪。女秘书，来一趟。哎，过来陪袁小姐看一下办公室。你这儿挺不错的嘛，洋生意嘛。呵，派头可真不小，怪不得小雪肯给你当秘书。我也没想到，美娇介绍的，没想到小雪能答应。我有个问题。嗯？我不知道这把椅子是姓邝呢，还是姓徐呢？随你怎么想吧。你不会这是邝宣峰的一个木偶吧？徐兄，我有个忠告。说，你如果还想当邝家的上门女婿的话，你最好离小雪远点，程司令可不好惹。冯兄，您操的这是哪门子闲心呢？啊，多虑了。冯副官回来了。冯副官，我想问一下，小雪真的去做秘书了吗？哦，她已经开始上班了，我刚去看过她。您就放心吧，同达公司也有司令的股份，他们是不会亏待小雪的。啊，这我知道。您还有事吗？啊，没事了，你去忙吧。好。哎。慢走啊。
来吧。哎，好。大夫，我得的是什么病啊？要紧吗？太太，您得的不是病。恭喜太太，您是有喜了啊！